以下落嚟要同大家分享嘅主题系领袖嘅态度，请大家用最热烈嘅掌声欢迎嚟自美国嘅星级演讲嘉宾、国际总裁级做 MC。大家好，谢谢，大家好。首先呢，感谢 Anthony 哈，请我来到香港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做一个很好的领导人。那这边呢，我要更要感谢在后台帮我化妆的哈，我好想把他们带回家哦。我也不愿意告诉我多大了，好不好？可是这个化妆完之后呢，我觉得我好像这样30岁。我明年，谢谢。明年年底哦，我就要快60岁了耶 ！My God！ 所以你看到我们的模体服有多棒，实在很感谢后台的哈、哦，那么认真帮我化妆啊、哦。如果我可以把它带回家，每天把我打扮成这个样子哈、哦，哎呦，我都有交不完的男朋友了。OK， 长话短说。我昨天才知道，说我赚的钱比我们老板赚的还要多。我在美国打3家店嘛，4条线，4条大粗腿，所以我每到一个国家，我的 income 就很多。每到一个国家，我的四条的大粗腿里面的人，到每一个国家，我都可以拿到钱。那我只是我们老板的其中一个大粗腿，如果接亚的大粗腿没有那么大的话，也没有到别的国家去的话，我真的赚的比他多，我真的。还有大家看看我的背景，我没有什么3头6臂，我也没有做过生意，我也不是什么了不起的人，我是一个很普通的家庭主妇而已。我到美国之前，我甚至没有工作过。我到美国之前，我是一个离婚带一个小孩子的一个女人。我妈妈是家庭主妇，我从小的愿望就是家庭主妇。我从来没想到要赚什么钱，我只想快快乐乐过一辈子。所以我大学毕业就结婚，6月毕业，我6月就结婚。我一点都不耽误时间，因为我根本不想工作。可是我第一个男朋友就结婚，实在太笨了。太笨了，看不清楚，所以我们个性不合。我儿子4岁时候我就离婚了，拿了一笔钱在台湾玩股票赔光光了。1990年，我们家全家开会把我送到美国去照顾我姐姐的小孩跟我自己的小孩。我姐姐是非常有钱，我姐姐是钻石的批发商，所以她付我所有的生活费，甚至帮我买房子买汽车，我花多少给我多少。我是这样子去美国的。为什么我可以把美安做得这么好？因为我太爱自由了，我喜欢躺在沙滩上看海，我喜欢躺在甘蔗田旁边看月亮，我喜欢看最好的书，我喜欢看美女，我喜欢看最好的秀，我所有喜欢都是全世界最美好的东西，这是我的 passion， 这是我从小就要的。所以我觉得替人家打工太辛苦了，为什么那么辛苦赚个几千块美金呢？我只要哭一哭，我妈妈就给我钱了，我再哭凶点，我姐姐就要给我钱了，我再说我离婚了好可怜，我好难抚养我儿子，我哥哥就给我钱了。所以我从来没想到要去打工，我从来没想到打工。那美安我为什么做起来了呢？20年前在美国，我只有6个朋友，一个英文都不会。找我的人跟我讲说，九万，我找了17个女人，16个女人天天在骂他，只有我是唯一一个去上课的。我说我什么都不懂，我当然要去学，我花钱了进来，我当然来了解我是什么生意。你找我就去啊，虽然我都听不懂，你帮我翻译啊。他九万你就不一样了，那16个女人天天骂我啊，上课要钱，要浪费时间啊，早上要出来，晚上要出来。所以他跟我讲17个女人九万只有你能做，我说对不起我不做了，因为我一个人都弄不进来。
所以他卖我一张票，我实在不想讲票，因为昨天听到今天都是票票票票票，他们大家有听到票就想跑了，对不对？可是20年前，他就是卖我这张票，我跟他讲考虑三天，花700块美金耶，不是香港从你家到这边就到了，我要坐飞机去的。我说让我考虑三天，700块美金，我让我考虑三天，让我想一想。好在怎么样？这个之前我上了很多的课，我完全懂这个两条线的制度，我完全懂5000点封顶，我完全知道这个生意的系统是怎么样的好。所以我说，我告诉我自己，我去这个大会，我花4天去这大会做最后的决定。如果好，我要认真做；如果不好，赶快去做别的事情，就不要再做这种生意了。所以那一张票改变了我的一生的命运。我不知道能够改变你们多少，可是那是改变我一生命运。我那次4天大会完了，你知道吗？从了那4天大会，我回家之后，我就告诉我自己，我是玩真的。我没有后路，我没有后路，我也没有借口，我要玩真的了。什么叫玩真的？当时我多会玩啊！当时我一个很要好的男朋友都决定要结婚了，可是因为他阻挡到我的生意，我没有再多精力再伺候另外一个男的了。我最大的精力就是照顾好我的儿子、我的外甥跟我自己，然后全部时间做美安。我是玩真的。什么叫玩真的？我一旦开始决定做了，就去上所有的课， even 我都听不懂英文。我一开始做所有的课，我去买所有台湾的书送到美国来，我开始研究所有成功人的特性、成功人的特质、失败人的特质、失败人的特性。自从我决定玩真的之后呢，我只把我儿子照顾好，我每天都说 yes yes yes。 20年前，你知道多少人跟你们一样都是 no？ 我先生需要我，我儿子需要我，我小孩需要我，我的狗狗需要我，我的妈妈需要我，我妈妈今天生日，我爸爸昨天怎么样了，永远永远都是借口，没有人玩真的。我 never say no。 我刚做的时候，我一个 leader， 我们正在打拼很辛苦，他买一个 Mercedes Benz，他买个宾士，我都快昏倒了。我说未来还不在哪里，怎么买一个宾士车啊？他90000，我觉得这未来很好。我说借你个大头鬼，你都是我打的，都还没有把握，你就给我买个宾士，为了他我拼了命了，我多认真啊！这叫什么？这叫玩真的，玩真的，好不好？那你看看我们今天，你们为什么要坐在这边？我们这个系统就是肩部起来做。2到3年有一个团队来帮助大家，现在购物年金更容易了。你说今天我们要从人家身上把钱拿出来买保险很难，把钱拿去买一个死了才能拿到的东西很难，对不对？叫人家做一个投资把钱拿出来多难。我们的购物年金就是叫大家花钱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你只要去我们的网上去如何买东西，买到金分享给别人，让人家到我们的网上来买，买到金，你这生意做起来了，就这么简单。然后我以前没有啊，20年前我就看中这个有序收入啊，我就需要自由啊，我要去自由看所有最美好的事情，我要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。所以你看到没有，我拼了将近六年，我的日子是带来给我最近14年是什么样的日子。财力方面，我这个钱不是拿最近才拿的，我拿很久了。11年前我就在曼哈顿买房子，买一栋贷款付清，再买一栋付清，再买一栋付清，再买一栋付清。我拉斯维加斯也买房子，我在台湾也买房子，全部都是付清的。我光是房租的收入就4万块美金。所以财力方面，心态，因为这个生意，我们老板给我们的所有的一切，产品给我们最好的东西，所有的电脑系统都给我们的。我们要做什么？就是改变你的心态而已，就是改变你要不要这个东西。是不是？那经过这么多年的带团队，带这些三教九流的人物，带一些奇奇怪怪的人物，对不对？你不变成好心态都不可能了。就是因为
我的心态太好了，我个人的成长也成长了，所以我想要交什么样的男朋友就有什么样的男朋友。我想要过什么日子我就可以过什么日子，我可以 travel。 很多人说我不喜欢旅行，你当然不喜欢旅行啊，你坐的飞机是经济舱，你坐的非洲腰酸背痛，你怎么会喜欢旅行呢？对不对？我们坐的是头等舱，躺下去睡着，醒来就吃喝酒看电影，躺着就睡觉。谢谢谢谢谢谢。所以能力方面，带过这么多奇奇怪怪的人之后呢，你还没有能力吗？老公一定摆平，太太一定摆平，小孩子一定摆平，上上下下全家你一定摆平的。如果你能够把这两条线带起来，相信我，你绝对有各方面能力都有。OK， 那我们来看看普通人，90%的人是过什么样子？舒适。哦，我问每个人，他都很舒服。可你在跟他聊天，都是平庸的生活，为了生存而生活，恐惧，得过且过，忧郁，凑合着过。其实他们内心深处都在想，失败了怎么办？我前两个礼拜才开小学同学会，40年没见的小学同学会，我好兴奋的，兴奋的我两天都睡不着觉，因为我们能力实在太强了哈，我不想太嚣张，所以我打扮得很朴实，也没化妆，穿个大肚装啊，拎个包包我就去了，因为我不想伤害他们。Oh my God, Oh my God！ 可是你知道我们的样子还是在那边，对不对？你没有办法，这个样子还在那边，对不对？我就化点小妆，拿一个皮包就进去了，我没有一个认得出来，我一个都认不出来，男的都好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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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、真是老啊！没有，感谢我们有那个染发的哈。感谢我们有化妆的，女的是很憔悴，很憔悴，有些还不错啦，很憔，可我都不太讲话，就听，我喜欢听他们讲，越讲越多，我就发现到有人的哥哥走了，有人的姐姐45岁走了，有人的父母亲几岁走的，有人的小孩怎么怎么样的，有人怎么怎么样的，还在聊天聊，都说很好很好很好，最后都说很担心未来，很担心未来，很担心小孩子的未来，很担心自己的未来，很担心自己的身体健康，很担心所有所有所有，越听越多，我说 Oh my God， 还好我做了 Market America。 你看到我们这个生意，我们的生意可以怎么样？第一个，财务独立，财务独立。我今天最欣赏的就是成就，在美安的生意，我可以跟大家讲，我的兄、我的哥哥、我的几个姐姐都非常有成就。我去参加小学同学会，每一个人都不相信我赚到这么钱。你知道为什么？我小学同学只有两班，一个是用功的班，一个是玩的班。我在那个用功的班里面，我的老师骂过我一句话，我的老师骂过一句话，说你的姐姐很聪明，为什么你这么笨？他害了我一辈子，没有 actually 他害我做了美安 OK。 他骂我笨呢、欸，他说你姐姐一个比一个聪明，为什么你这么笨？从此我就不念书了，他骂我笨我就承认我笨了，他骂完我就承认我笨，因为我们全班都是会念书的，我是我们班上唯一的不会念书的，我从此就笨了，我就每天吃喝玩乐，所以我国中是放牛班，我国中是放牛班，我高中是最烂的高中，最烂的高中 OK。 所以你看到没有，今天做了美安，我在我们家族、我们同学朋友，我是一个没有出息的人，我是一个没有经济独立的人，我是一个站起来不会抬头的一个人，因为美安的生意让我有了成就感，让我有了信心，让我知道我的生活方式要怎么做，让我可以帮助更多更多人将来跟我一样。谢谢。这个生意我只能跟大家讲，我们很简单的生意，我们是一个非常简单的生意，可是简单的事情要一直做，重复的做，重复的做，是很枯燥的。
所以事实上你要做起来就是四个阶段。第一个，你自己是不是一个领导人？如果你告诉我你是领导人，然后你不玩真的，你那是骗人的，那是骗人的。第一个，你要成为领导人，你才能够怎么样帮助你的伙伴找出他们要跟你一样作为领导人的人，你才是领导人。当你有一群伙伴要跟你一样玩真的，要变成领导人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怎么样领导潜在的伙伴，发挥更多的人在你的团队怎么样逐渐的成长。第四个，承诺永续收入的伙伴，就像我一样，就像前面所有的 speaker， 前面不 speaker， 前面我的美国来的领导人，对不对？台湾的、新加坡的这一些人，全部都跟我一样是玩真的。在这里，我很感谢我同学多利，他一进来跟我一样就是玩真的，所以我省了很多事情，我省了很多事情，他永远是支持我的。那我这边的阿宝刘宝坤小姐，自从有了她，我就知道她也是玩真的的。我在纽泽西，我又轻松了很多。她打到了加拿大彭美三姐妹，她们也是玩真的的，我就更轻松了，我就更轻松了。所以我们这些坐在这边的所有的所有点点滴滴 ，Roger 吴，他太太彩华，他在天上，我还是感谢他，他也是玩真的，他也是玩真的。James 郭不要讲了，人到哪里去了？James 说没有过，没有过，更是玩真的。他连买菜都在找人，他的 老公骂了他3年，他都要做这个生意。我们是怎么样？我们是玩真的。如果你的伙伴里面有一群人是玩真的的，你哪有拿不到永续收入的？一定拿得到永续收入。所以我们领导人的心态，对不对？其实你们上了很多的成功五要诀，你们都可以学到这些。那我只能告诉你，我们所有这群成功的人，我们的是什么？第一个，一定要有责任心。我记得我当我决定要玩真的时候，我每天早上起来我都不想去做。为什么？我们在美国做，我去讲一个人，不是九龙 到香港岛，哎，不是旺角到尖沙咀，哎，我在美国讲一个二对一要开车来回3个钟头，不塞车3个钟头，塞车要5个钟头。我每一个礼拜去法拉逊2到3次，我住在 New Jersey， 我愿意去吗？我不愿意的。我每天都在挣扎，我要去吗？可是这是个责任，这是玩真的，所以我把不愿意改到愿意，我就做成功了。太多人不愿意了，阿宝对不对？早期谁愿意？早期所有打电话来都是借口。所以今天你要把你不愿意做的事情，把它改变成愿意，你就可以做成了。谁要愿意出去？你知道每天踩刹车踩3个钟头到5个钟头，你知道那个结果是什么？半夜抽筋，脖子酸，脚酸，腰酸。你知道我们家什么东西最多吗？按摩器最多。我有按摩腰的，按摩腿的，按摩眼睛的，按摩头的，我还那个电动肚子的，坐飞机的电动肚子，啊，就醒来了。那时候忙到没有时间去按摩，那时候忙到没有时间去做所有的事情，全部都在把这心思在做什么？做美安。那是什么？那是一个责任，那是一个责任。就像我跟你讲，我找来一个人，他连东南西北都不分不清，就是拿了点钱就买一个宾士轿车。我吓得我都慌了，我说我以来还不知道在哪里，你就买一个宾士轿车，那你的两条腿我帮你打了。他不清楚，我不能不清楚，是不是？这叫什么？这叫责任感。第二个，远见。如果今天你是玩真的，如果有人跟你讲一定要网上买东西，你还有理由不上去买吗？如果你是一个有远见的 leader，你就必须网上上网买啦。你如果听人家讲会后会的效果有多好，如果你是个 leader， 马上去做啊。如果你看到有一群小部分群人一直去美国，一直去美国，你如果是远见的 leader， 你要赶快去美国啊。如果你看了一群人去台湾，去台湾，你就赶快去台湾，是不是这样？你看到这里面，香港我知道有两群人在做 shop annuity， 在做购物年金，你就赶快去做啊！如果你讲反对，你不支持，你叫做 leader 吗？你不叫 leader， 你不叫 leader。领导人的态度
学习自我成长，学习什么？学习美安的所有的点点滴滴。没有借口，不要找借口，没有借口，学习自我成长，自我成长，好不好？可是我讲了很多，这都很抽象化，对不对？学习自我成长是什么啊？我怎么样学习自我成长哈？我们等一下会来讲得更清楚。第四个，个人品牌。今天这生意我们要借力，我们要借公司的力，我们要借 MTSS 力，我们要借这个大 leader 的力，我们要借这个人力。哎，你不出力，谁要给你借力呀？很多团队都不见得就是什么借力借力，然后自己在那边软趴趴的，一问三不知。哎，你帮我讲，啊，你帮我讲，然后你自己就在那边嘿嘿嘿嘿嘿嘿嘿，第一年嘿嘿嘿，第二年嘿嘿嘿，第三年嘿，Are you crazy？所以个人品牌怎么样？美安，你一定要找出你一个长项，你可以借压力，等人家借你的时候，你把你的长项拿出来给人家借力，对不对？像今天帮我化妆的 Motif， 他这一定会做成功，他 Motif 太厉害了。所以你今天要变成美安的 leader， 这么多产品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，你不能找到一个你的长项，你不能找到一个长项，你一定要找到一个东西，你是专门很会卖的，你会很会讲的，你会用的，然后怎么样？你借人家的力，你也要把你的力借给人家呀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你每一个人，每一个人一定要在美安里面，你是领导者，我不要求你要每一样都会，起码要会一样你的专长。这就是我们去大学，我们为什么要去上大学？大学第一年是全部学东西，第二年就是什么主修。为什么要主修？然后坚持主修，再主修，再主修，就是因为将来你要找出路嘛，你要找工作嘛，你一定要个主修，对不对？说美安，你有没有主修？如果连个主修都没有，你是 leader 吗 ？No， 人家会借力给你，借再借再借，就不会借力给你，因为人家知道从你这边拿不到东西，从你这边借不到东西，所以人家怎么样就把你放弃掉了。OK， 第五个抓重点。抓重点，今天如果你在美安，你不是专家，你不懂美安的生意，你怎么抓重点？还有很多团队很好玩，才进来一个，在他的领域很成功的人，就让他来告诉你重点。所以什么叫抓重点？你上了很多的成功五要诀，你上了很多的课，你上了很多培训，用了很多产品之后呢，然后你才能告诉说什么是重点，什么重点？产生 BV 的就是重点。产生 IBV 的就重点，上课人家可以学到回去用的就是重点，出来聚餐讲到生意就是重点。我都不懂，我跟很多人出去，我觉得好好笑，简直浪费我时间。他整个吃饭时间，我不知道他在讲什么耶，开心的不得了，然后大家解散，谢谢吃饭，什么都没有学到，什么都没有学到。说抓重点是怎么样？你没有到一定的等级，你不会抓重点的。说你成为一个领导人，你必须要去学一些最基本、最基本啊更深奥的东西。到美国去，你一定能够抓到重点；到台湾去，你一定能够抓到重点；你跟合作伙伴，你一定能够抓到重点。如果你自己有一套东西，跟人家交换点东西，你一定能够抓到重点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沟通。还是一句话，如果你美安不行，你如何跟人家沟通？哎呀，去大会啦，去大会啦，今天讲去啊，明天碰到大会很重要，去大会。再跟他讲你要去大会，人家还没有看到你都跑了，因为人家知道你只会讲三句话，去大会。所以沟通，什么叫沟通？什么叫沟通？听人家讲，人家要什么，他需要什么，然后再给他要的东西。20年前，我们中国人突然做起来了，没有 meeting 呢。其实那时候 AMTSS 都没有，没有 meeting 呢。我就是听到我的团队说没有培训，我们来办培训。当有一群人来的时候，乱七八糟，我们就来办 leader 的培训。后来又越来越做大了，我们就做 leader 中的培训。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我为什么会做这么多？我就是听他们要什么。沟通很难，我知道沟通很难。我最喜欢做的一个就是表决，因为我那时候我知道我很懂，可慢慢很多 leader 也很懂呢。他们的领域一定要跟我们的不一样，所以我决定的时候我就怎么样，不记名投票。
所以很多 leader 说投票谁敢举手啊，举了你就得罪他，举了他就得罪你，大家都不讲话，是不是？那我就是不记名投票，给人一张纸，我决定这个，你决定什么，你决定这个，我们来不记名投票出来才是最好的。所以你要学习怎么样，要学习如何沟通。所以你看我办过几个大活动，为什么我能够办得起来？我在美国办游轮，我第一次办游轮是2002年，38个人，我花了一整年的时间把这38个人带去，终于哎呀不好玩，很无聊，怎么办？晕船怎么办？如果想走了怎么办？一切的想法都是不好玩，不好玩，不好玩。我花了一年时间劝38个人去跟我去坐游轮，我花了一年去劝38个，从此以后再也不劝任何人了。38变80 81 100 600 300 800 1000 1500，到最后一次1800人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我知道我办的活动可以帮助很多人。我在美国办华人大会 Las Vegas，也是花了我将近2年劝所有的 leader 我们要如何做 Las Vegas。 我的出发点是什么？我的出发点是为大家，我不是为我自己，我永远是为大家。可是我要听你沟通，我要沟通，我要沟通，我要知道你能做什么，我能做什么，我们来办什么，是不是？那我还办一个活动，办中国联欢晚会 Chinese 的新年晚会，我也从40人办起，办到几年之后1000个人的晚宴，票一下就卖光了。到第二年说不够，抢光了，这个没抢到，那个没抢到，说好办2个1000人，因为中国城只有那么大的餐厅，就只能坐1000人。我说我第二年办2000人的联欢晚会。到第三年想说2天啊，礼拜五晚上1000人，礼拜六晚上1000人。到了隔年又卖光了，说不够，他没抢到，他们想说 OK， 我办三天，礼拜五、礼拜六、礼拜天。那我为什么可以办这么成功呢？因为我沟通，我知道他们要什么，我知道他们想吃什么，我知道他们想看什么，我给你最好的。我请世界级的国标舞来表演，我请世界级的肚皮老师、肚皮舞女郎来跳肚皮舞，我请歌星来唱歌，我所有赚钱全部回馈到这些的表演身上。所以我的联欢晚会那时候在纽约，所有纽约中国人的，我的联欢晚会是全世界最精彩的表演人物。谢谢。所以这是什么？这是沟通，这是沟通。你要知道人家要什么，给他什么，不是你要什么，人家给你什么，是人家要什么。还有换位思考，我今天能够做这成功，我常常想我是他，我在想什么？我是他，我决定要什么？我是他，我要做什么？我从来不想我赚了多少钱，你们要听我的 ，no。我想他是一个打工的，他要听什么？他是没有念过大学的，他的角度他要些什么东西？我永远都站在他的立场去想要他要的东西。所以这么多年我经常在思考，就是我怎么昨天讲做什么，昨天没讲什么，昨天为什么讲这句话伤到他，为什么做错这个。永远要换位思考对方在想什么。哇，快没有时间了哦。啊，没关系啊，我们不吃饭好不好？啊，吃饭很重要的。那这个图我就不讲了。现在生意太简单了，你们不知道你们有多 lucky。我们20年前甚至现在美国做还是不容易的，因为地域太大了，我们要到什么地方去都是非常非常远的，冬天根本没有办法做，都-几十度，怎么做？你们香港这么小，人这么多，现在经济这么不景气，厂商都要倒了，还不赶快把它带进来。我们要做的就是把你平常花的钱，把它花的钱怎么样来买东西就好了嘛，是很有点点难。台湾也是难啊，台湾四年以前也是没有东西，美国也是一样啊，就是靠着我们 leader 相信，我们 leader 的远见，我们相信他，所以怎么样，我们尽量帮忙去买，我们尽量去用，好不好？所以大家都用了，2年以后你所有人都在 shop.com 你买所有东西，你知道那个钱是有多容易来的吗？是非常容易来的。那现在来讲个人的成长学习，对不对？我刚前面所有讲的 leader 的特性，其实现在来讲你不需要做到我们当年那么样的拼了老命了，真的不需要了。因为我们现在有个 MTSA 的系统可以帮助大家，所以我们大家要学什么样？
学习归零。普通人或是有成就的人，在我们美安里面真的是不容易，因为你在你的领域太有成就了，所以你到这边你以为很容易。 No， 你将来接触两条线是奇奇怪怪所有的人，你找到这个人是高知识分子，所以他最近找了20个是很普通的打工的人，他又找了20个家庭主妇，所以你再能干你也没有办法应付这些人。所以到我们的生意，我们要开始怎么样练习归零，练习学习归零。还有你看到没有，刚才所有讲的特质，你不懂美安怎么跟人家沟通，你不懂美安怎么教人家，你不懂美安你怎么会有远景，你不懂美安你怎么会有信心，所有的一切怎么样都是要上课来学的。所以有课要抢票，要抢票，吃票算什么？你去看外面做生意的，看外面做事要赔多少钱，我们这个吃几张票算什么？如果你是玩真的，你怕吃票吗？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怎么样，我们练习抢票，练习美会必到。什么叫做责任？责任这个生意是你自己选的，你做了决定你就美会必到嘛，练习美会必到，是不是这样子？而且其实凭良讲，我很感谢我以前把所有不愿意做的我都愿意做了，因为那就是我个人成长了，人家不愿意帮的我愿意帮了，这就是我个人的成长了。我帮越多我就变专家了嘛。今天我们打官司为什么要找律师，对不对？我为什么要送小孩子去学校念书，我为什么不自己教？因为他们是专家。所以你变成美安的专家的时候，你很事情很好做了。所以你要练习美会必到，每次都要写下来你这次学到什么东西，我不后悔我今天晚上出来，是不是？然后我们再来怎么样我们再来沟通，沟通我们的伙伴为什么要归零学习。如果你是个年收入很高的一个人，做了美安你归零，然后你再把你的经验跟你的伙伴讲，跟他沟通为什么要归零，你觉得人家会不相信你吗？人家一定是会相信你的。所以说怎么样，你学习归零，你就可以沟通跟人家讲为什么归零的重要，然后你因为抢票去上了课有成长，你就会沟通跟你的伙伴为什么要抢票卖票的重要。如果你每会必到，可以告诉你的伙伴为什么你每一次去会学到什么，每一次去会学到什么，然后你的钱就一直进来了，你拿这个跟人家分享。如果你的团队都跟人家分享，都跟人家沟通，有没有人会不来？一定很多人都会跟着做。所以怎么样，我们就一起归零，我们就一起来学习买票卖票，我们一起来做每会必到。所以重点是什么？学，陪着学，陪着一起学。所以很多 leader 都听我讲过，这个生意每会必到，其实就在那边点头讲得好，做笔记讲出重点，然后后面就有一群人跟你这样点头抄笔记讲重点，你陪读2到3年你就做完一家店了。 I don't get it， 为什么有人听不懂还要说我很忙，还要说我老公需要我，我妈妈今天生日，你如果是一个大老板的 CEO， 你妈妈的生日会需要你去吗？你妈说赶快去，赶快去多赚点钱给我买个大礼物，我的生日你不用来了。因为你表示你是个小生意，所以你妈妈说她的生日就要来她参加生日，因为你是怎么样，你做的你认为是很小的生意，是不是这样子？你如果说把这生意看得很大，每会必到，抢票买票买票卖票，一定每会必到，你的人会不来吗？你的人会不来吗？是不是这样子？还有零售系统化，练习自己开始用产品经营商场。香港是没有台湾那么好，是没有美国那么好，那么多合作伙伴商店，可是你们多 lucky 啊，香港没有人做，你去台湾每一个人都有3个人在找他，你去美国的中国人已经被人家炒10遍了，
所以香港没有那么多，就是你的机会啊。你去找一个餐厅把它带进来，老板就签进来啦。你去找一个快要倒闭的公司，看他产品好不好，产品不好不要带，因为我们美安人都很聪明，产品不好就闭嘴，哎，不介绍，不介绍。好，产品好就大家都用，大家都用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练习经营我们的商场，练习借力见证这么多的 testimony。我来到香港，我最喜欢来到香港，因为我永远可以看到一群人，每一年我都看到你们。我到了一些国家啊，今年看到是这群人，到了明年就变另外一群人了，我都不知道这些到哪里去了。所以我每次到香港，从一进到房间就叫九万，然后我都是看同样的面孔，表示怎么样？你们是很忠诚的一群人，你们是很喜欢美安产品的一群人，你们是不做绝对不甘心的一群人。谢谢谢谢。说你们这么好的 quality。所以说这么多见证，练习借力，练习借力，然后怎么样？你自己会用产品，能不能够跟人家沟通？怎么样用产品？当你很会用经营商场，你可不可以沟通如何经营商场？说你会很会沟通，你会不会借人家的癌症好的、骨枯好的，对不对？风湿好的、关节炎好的，可不可以借他们的力，让你的货卖出去更多？所以重点怎么样？就一起用。一起经营，所以重点是什么？用，陪着用，陪着一起用。那最后一个招募，招募，我们在做香港，没有做中国，所以你不要再去中国了，也不要再把货卖到中国了，中国人又不能进来。我们主要是打香港，你真的要打到新加坡，打到台湾，那个点数会回到你这边来的。所以在香港，我们就是建立关系嘛。我知道大家都很普通，我也很普通啊。我在美国只有六个朋友，那个六个朋友不做我就没有人了。你觉得我怎么找到人呢？我就是建立关系嘛，开始了解他，关心他。可是我懂美安，我很懂美安，所以我知道从哪里关心就可以让他买产品，我从哪里关心就可以帮他交到男朋友，我从哪里关心就可以让他赚钱，我从哪里关心就可以让他，所以让他怎么样跟我建立一个友谊。所以这要练习的，这要练习的。然后借用我们的商机，曝光我们商机，我们 shop.com 要练习讲我们的商机，要练习讲我们的二对一，要练习讲我们所有东西。如果你不行，你怎么来做招募？怎么做招募？借力场次 MTS 的所有场，所以要不要抢票卖票？要不要抢票卖票？所以这是一样的，沟通如何建立关系，如何曝光我们的场次，如何借用 NNTSS 的力量，如何借用大会的力量，然后我们一起来建立关系，我们一起来铺我们的商机，我们一起来借用我们 NNTSS。 所以重点还是聊，陪着聊，陪着一起聊，生意就做起来了。最后我想请问大家一下，我是玩真的，多少人在现场？你可以告诉我，你是玩真的，请站起来。你是玩真的，请站起来。好，这么多站起来了，你都是玩真的，不要坐下。都是玩真的，不要坐下。好，不要坐啊。全部都得买三张票。如果你不买票，你是玩真的。OK， 你是玩真的，然后没有后路的人。继续站着，如果你有后路，请坐下。如果美安不做起来，我继续卖房子；如果美安不做起来，我继续打工；如果美安不做起来，我继续要做这个，这是有后路的。如果你是有后路的，请坐下。如果你是有后路的，请坐下。如果美安不是你唯一的一条路，美安做不起来，你还要做别的人，请坐下，请坐下。不做，买六张票，全部看清楚。买六张票，好，好，好，都不要做哈。玩真的，没有退路，没有借口，有借口的请坐下，坐下啊！我给你最后一个机会，请坐下。不做，十张票，摄影都照下来没有？我一直让你们坐下，你都不坐哦。你都不做哦，表示怎么样？你是玩真的，你是没有后路的，你是没有借口的，你是有远见的，你是一定美会必到的。
我今天所有讲的你都愿意做的，请去买十张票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我希望下一次是5000人的大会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Once again, I'ma strike.